那个，因为大家做练习可能会比较花时间哦。那可能我想后面我们还有一些片子，我很快的过一下，过完之后，想练习的可以继续留下来练习。那或者是说，你看着我的那个讲义的后面的步骤，我相信大家一定都做得出来。好，那其实带到这边，我想大家跟着做，一定都做得出来。那做完之后，将来大家就可以有一个自己随时可以做啊练习的一个环境哦。好，那后面我们还有两个，如果你的这个 R 的这个环境都装起来的话，那你可以试着连线连上来，然后后面有两个例子，内建的例子。那第一个说你装完，我刚已经有同学这边已经过了，就是他的 R console 已经可以连上去，然后他的那个 connection 也都正常了。然后那如果你的那个 R 正常了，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练习这个 machine learning 的这个例子。那因为在 BigR 装好之后，它里面会带了这个例子，叫做一个航空公司的一个航班误点预测的一个资料。好，那所以你这可以从那个上面捞进来这个资料，开始去往下做。好，那这个是实际操作的这个画面。好，那刚才那个航空公司航班的那个资料，在你装完 BigR 的时候，你会看到你的目录底下，如果你循着这个目录可以找到这个 file， 那个 airline.zip， 你如果把它解开来的话，它是一个 CSV 的档案啊，然后上面你会看到它里面有很多的航班资料，就是比方说，像第一班它是那个2004年2月12号，然后那个星期四，然后那个开起飞的时间是6:33，哒哒哒哒哒哒。后面它 delay 了几分钟，好，然后这是所有航班的资料，它想要用这些日期、时间、星期几，还有一些其他的资讯，去找出它跟那个航班 delay 这样子的一些关系。好，那个后面我们在要做这个 predict 模型的时候，我们就是先把这个资料先 load 到这个 frame 里头。好，load到 frame 里头，你如果把它 print 出来，这个时候我们只取 column 9 11 17 18 23，它总共有29个 column 嘛，我们取这几个资料 print 出来。好，那透过这个例子你就可以去练习做这些取资料的动作。好，然后进到这边的话，我们开始准备要做那个真正的回归分析的部分。好，所以我们就把那个取出，我们再取这几个是我真正要做回归分析的那个 dependent variable， 设定好之后，然后接下来这一行，他把那个 sample 资料再把它拆成两部分，第一部分是我的 training data， 第二部分是我的 testing data， 用7:3的比率去把资料拆出来之后，我就真的用刚才抓出来的那个模型去预测我的 array delay。 好，然后所以我跑出来的这个模型，好，这就是我跑的那个步骤。好， 跑出来的结果，我可以找出来这几个变数它的这个相关系数会是多少，然后我就可以跑出我的这个预测模型的这个公式。好，那这个就是在 BigR 里面的这个练习里头去做这个回归分析这样子的一个例子。好，然后我的模型跑出来之后，我用剩下的那 30% 的资料去做一个 predict， 然后我就可以去抓出来预测那剩下的那些航班它的那个估计的那个误点时间会是多少。好，然后你在运算过程中，刚才我们是从 R console 直接去看它的 display， 如果你要去 Hadoop 里面，它其实那个分析完的那个资料它也都存在 Hadoop 的 file system， 所以你从这个跑完之后，你再去 Hadoop 的这个目录上面看，
它的那个预测模型还有预测的那些资料会存在这个目录底下 ,USER/BigR/example 的底下。好，然后接下来是第二个例子 K-means。 那 K-means 它用的这个例子是直接在 R language 里面 build in 的那个 Iris 的那个 sample data 啊，直接读出来。那读出来之后我们可以去把那个资料做分群，那我们这边假设它分十群，然后去跑它的这个预测的这个结果。好，那如果我们直接去 print 它的里面的那个 sample data， 我们可以看到它里面就是取这个那个 iris， 那个叫做什么花？鸢尾花，对的，这个在生物学里面非常有名的这个例子的这个 sample， 去把这些资料去做一个分群的这个动作，分完之后，它把这十群的这个那个 sample 跟petal 的这个长宽的平均值列出来，然后后面再去跑出来，如果我有新的资料丢进去做分群的时候的一个结果。好，其实今天的这个动作主要是一个工具的展示，让你知道说，让初学者，如果你需要一个 R 的这个运作的这个环境去做，不管做学习也好，练习也好，啊，那你可以很快速的取得这样子的一个 Hadoop 的环境，搭配 R 去做这些分析运算，啊，那当然这个环境有了之后，接下来才是真正大家，用这个套用到一些实际的例子。去做一些更进阶的这些分析应用。好，那接下来可能还有在十分钟左右的时间，我们想请Silver 对跟大家介绍一下，就是整个 BigR 的这个运算环境还可以做一些什么样的更进阶的一些应用。要这样绕场一周吗？你要路过。